我是刚管电视长的。哎，八零九年，八零九年2月21号，耶！瑞芳站，瑞芳站，9:19，我拍的是景荣深澳现场八斗子的三节员的校客车，以及4024交警员现场苏澳新的超优子二代韦孝军，没有，超优子韦孝军快车。好，看一下这班次。471一次景荣深澳现场八斗子的三节圆的超客车，有列车通过。来了吗？12准备通过吗？来了，12次就花到银行台中的普悠马自行准备通过。2093 TNU2010 普悠马自行号，耶！感谢哥哥和罗小妹哥把咱们多多对我们道几万片。我的 TNU2093 TNU2010 普悠马自行号，12次就花到银行台中普悠马自行号，来罗小妹你通过，谢哥哥，牛奶。